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说的可真轻松啊，老三，你知道你干了什么吗？你毁了我的青春，你毁了咱们童年最美好的记忆。你可以不爱我，你喜欢别人没关系。 但是你得告诉我，你得让我这个傻子知道，你不能蒙我。还是我太傻了。从小，不管是别人起哄，还是我自己的小心思，我就觉得咱俩是一对儿。那会儿咱俩多好啊！ 每天一块手拉着手上学，一块下学，一块玩。后来我们上大学分开了，班里其他女生都谈恋爱了，就我没有。因为我从心里觉着我是你的。班里同学都笑话我假清高，可是当时我心里头就在想，我最后一定是最幸福的，你们就等着羡慕我去吧。 上了班，单位同事一个个下了班都有男朋友来接，就我没有。我到现在都每天一个人骑着车上下班，我只能幻想着你站在我们单位门口，笑呵呵的等着我，问我想去哪儿啊，晚上想吃什么呀？我的要求高吗？ 不高就那么一点儿。后来大家都看我可怜，给我介绍一大堆男朋友。我说谢谢，我现在不需要。可是我当时心里，我心里一直在喊，我有男朋友，我有。但是我心里头虚，我不敢跟人家说，因为我觉出来。 你心里可能有别人，我憋不住，我问你，可是你不告诉我，我就接着等，我都不知道我等什么呢。可是今天，我终于等到了我要的答案。对于你，我顶多也就是一个自欺欺人的暗恋者。 说完了，你走吧。你说完了，能让我说几句吧？你说的对，从小我们俩最好，也吵，也闹。 但每次都是我主动的去找你和好，我就觉得我该让着你，该保护你。那时候，我最怕看见你哭。不管咱俩吵成什么样，谁对谁错，你一哭我就立马没电了，赶紧跟你主动赔礼道歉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就是见不得你哭。 就像现在，我看着你哭，我心里特别难受。跟你没关系，我这是自作自受。我曾经无数次的去考虑过我们的关系，我真的觉得你是个特别好的女孩。 聪明、善良，典型的贤妻良母。如果我们能在一起，你成为我的妻子，你一定对我特别好，对家里的老人孩子多好。
可有时候我会在怀疑，我会在想，那是爱情吗？是不是因为我们在一起年头久了，更像是家里人的感情？你觉得什么是爱情？你跟他呢？我不知道，真的，我也说不清楚。他比我大，我管他叫姐，在生活和事业上，他对我帮助非常大。 教了我很多东西，甚至教我怎么样能成为一个优秀的男人。真的，我也说不清楚。反正，慢慢的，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有一种感情，虽然我不知道那是不是爱情，但从我心理上我承认，我对他有一种莫名其妙的依赖感。你别说了，我觉得你好恶心啊！你居然会喜欢一个比自己大的女人还依赖？ 你是恋母吗？你是不是每天晚上睡不着觉，还得让姐姐给你唱儿歌呀？我跟你好好说话，我请你不要侮辱我。你是自取其辱，恋母狂！我再说一遍，你不要侮辱我！太可笑了，堂堂一个老三，居然成了吃软饭的小白脸儿！ 完了，老三，我回不去了。